哎呀，現在又遇到了一些比較麻煩的事情了。剛才開到一半啊，這汽車就報警了，顯示右後輪在這裡。哇，都開口了。啊，沒錯，那車輪啊，在這個地方已經都裂開了。不過好在這是一個防爆胎啊，裡面還有一層呢，暫時沒有開裂。但是你看，每次來四川啊，這個輪胎呢，總是會遇到各種意外吧。那第一次的時候，我們去成都啊，當時去拍那個被譽為成都昆池岩的一家廢棄醫院啊。當時我走在那個高速公路的時候，輪胎砰就爆胎了。如果您有看過那一期的話，就不難發現。第二的一次，我記得是我去成都啊美領館吧，去拿那個美簽證拿到了，但是呢，哎，輪胎砰又破了。而這是第三的一次，雖然輪胎還沒有爆掉，但是這個地方已經開裂了。這可如何是好啊？現在顯示離我們要去到的那個目的地呢，也就只有30幾公里了。但是如果我們要返回的話，要走大概70幾公里啊，才能去到那個鎮上面，或者說去到市裡面啊，才有我這一款輪胎。所以真是讓我有一點進退兩難。那今天原本呢，我們是要前往一座始建於南宋時期的一座古廟吧。這座古廟啊，在當年好像與方山還有玉禪山啊，被稱為三足鼎立，也就是川東地區的比較著名的佛教聖地吧。而最奇怪的地方呢，就在於啊，這座寺廟好像據說是在它的大雄寶殿裡面呢，曾經啊聽到過有哭泣的聲音，後來呢就消失不見了。這還真是有一些詭異啊。但是現在遇到這樣的事情，這是如何是好呢？那我們今天的故事啊，就要從這裡開始，走吧。在周圍的環境啊，挺優美的，而且比較的安靜吧。你看，在過去啊，這座寺廟呢，當地人啊把它稱作為開福寺，或者說叫雲慶寺吧。現在呢，又改名叫做大面寺。據說最早啊，修建於800多年前的南宋時期，後來在明清2代都對這一座寺廟呢進行過重建或者說是維修吧。在歷史的記載中啊，說這座寺廟呢，它的規模大概占地面積得有6000多平方米吧，差不多就是一個標準足球場的大小了，規模還真是不小。不過如今啊，知道它的人呢，並不是很多。现在我们已經找到這座古老的寺廟了，它就坐落在啊這個半山腰之間，看上去真是蠻破舊的。而且我估計啊，現在已經變成危房以後呢，就拉上了鐵皮吧。旁邊這是什麼？哦，是個墓地吧？墓地啊，掃墓不忘火，文明祭祀。旁邊是一條公路，周圍還有一些民家吧。哦，這就是寺廟了。這應該是過去的山門，而那個大殿呢，就那個裡面呢。這裡是鎖上的，看來從這裡啊不太好進去。這是什麼？哦，是個廁所，男廁所。這面也不好進，那我們圍着走一圈看一下。以前的入口啊，都变成了一個雜草林啊。看一下這一面可不可以進去啊？
有一條小路，紅磚牆。哇，寺廟就在這裡。後面好像通到了一個竹林之間，周圍還有一些建築，不知道是不是民家，但感覺看上去啊，應該是沒有人住了吧？裡面特別破舊，還是說這也是寺廟的一部分呢？特別的破舊了。走了一圈啊，都沒有看到進入這個寺廟的入口，因為周圍都是堵起來的。剛才我在上面找村人問了一下，他說因為這個裡面呢不太安全，很多地方在坍塌了，所以在前2年呢就已經把它關了。這個牆看上去啊，並不是特別的高。那我們試着啊從這裡進去看一下吧。现在我们已经想办法进来了，因为这就是刚才看到的这个大门呢，也是它的山门吧。哇哦，这是一个5重檐的大门啊！你看最上面的门額啊，寫上了雲慶禪林，下面呢是佛圖聖境，周圍還有花卉和人物的圖雕吧？你覺得那些浮雕是什麼？好像是八仙過海吧。我怎麼感覺有點像是三國裡面的那種三英戰呂布的感覺呢？一種祥和之氣啊！而且周圍的顏色很鮮豔，但是呢，與整體的這種搭配起來呀，又感覺古樸典雅。好像以前呢，在這裡啊，還放有2隻石獅，就是那種鎮廟的神獸吧，現在也不知去向了。走，進去看一下。那裡，古老的木門，現在只剩下一扇了。你看，在這個上面啊，還有祥雲的圖案，這樣的一排，非常的漂亮。而且這個山門的高度啊，我估計大概有5、6米左右吧。一進門這裡就是一個功德碑。這應該是當時的民間自發組織啊維護的吧，落款的時間比較近，就是1995年吧。這邊還有本師的功德碑，也是有很多人的名字。不過現在的這個寺廟啊，就殘垣斷壁，你看很多的這種木樑啊都已經腐朽了。你看這一面。是剛才看到的另外的弧形的這個山門，這門還不錯。不過在這裡還能看到一些文人以前在這裡的題記，寫的是什麼？古蹟藝術，人人愛護。這好像不太像是在愛護哎。這裡面堆放了很多的竹子，特別的破敗了。这就是主殿了，我感覺上面並沒有任何的名字，
不知道是不是大雄寶殿。不過你看中間的這個佛字啊，哇，特別的顯眼，就感覺到很古老。而且這就像是一個橋一樣，兩邊呢有很多的羅漢。據說啊，在過去呢，這個寺廟裡面，它兩邊的側殿，或者說叫天王殿吧，曾經呢就有清乾隆時期題名的“爐中福地”4個字。不過現在你看，這兩個側殿啊，這一面已經都變成危房了，而另外的那一面呢，早就已經消失不見了。所以也不知道那4個題字還能否找到呢？哇，特別的古老啊，是羅漢。那這個看上去呢，又很像是觀音菩薩，特別的古舊。看來香火啊，並不是很旺，因為裡面空荡荡的，連雜草啊都長出來了。你從這一面看這個山門啊，真是破敗不堪。這就是主殿了。还能隐約看到這字上面寫上了菩薩什麼，就是2塊鐵皮封擋住的。裡面特別的黑，這門是鎖上的。你看這些雕梁畫棟啊，飞檐斗拱，真特別的精美。龍頭吧，精美的雕刻啊，無所不在。你看随處啊，不管是它的門也好，還有窗戶啊，全部都被堵得嚴嚴實實的。難道是寺廟裡面真隱藏什麼秘密嗎？上面的字都已經看不太清楚了。8根巨大的石柱屹立在大殿內側。該不會說的石柱就這個吧？那底下還有精美的雕花。如果是這樣的話，那很有可能這個石柱啊，就修建於明代哦。哇，看来我們發財了。很多的凿痕，這裡也是特別的結實，都打不開。而且你看，這上面怎麼還會有教會的十字架呢？嘿，越來越讓這個地方啊變得迷影重重，這該不會是一個巧合吧？都鎖上了。这是拆下来的古门，不知道是不是刚才进门的一个木门啊？没有窗户。这是一个瓦屋搭建的小房子，里面放了一些八仙桌，还有一些长条椅吧。过去僧人吃饭的地方吗？后面是一片竹林，走过去看一下。这后面是什么？后殿吧，但已经都没了。后殿哦，后殿应该是在这个上面，不过现在就这样了。这里呢？这门是封住的，但是这里有一个洞哎。嘿，果然啊，门是用木条封住的，
下面有2把椅子，看一下里面。哇，特别黑啊！这会是什么地方？怎么会开了这样的一个洞？僧人以前的起居室吗？要不我们进去看一下？好，我进了。这里面应该是他的客廳吧，放了一些八仙桌，還有鏡子。這邊有個時鐘，定格在了11點25。恭喜發財，吉祥如意。這有開關嗎？試一下。沒有電，電是斷了的。不過它的側面啊都有房間，像這裡，還有這一面。臥室。房間挺多的。不過剛才我發現啊，你在地上，你知道我看到什麼嗎？是嗎？嚇我一跳啊！我感覺還以為是頭髮，結果仔細看啊，並不是頭髮，這是以前那個僧人啊，他們使用的那種法器吧，叫拂塵，好像是。對，拂塵，在手上甩的那種，就拿的可以在手上這樣甩一甩。我這看上去啊，真是挺恐怖的。金色的櫃子，裡面就像是被打劫過一樣。看上面，哎，它頂棚都是這種涼席哎。我估計啊，是不是房子以前的那個磚掉落下來，可能可以漏一下吧？還是窗？活印禪修，佛法的書，有很多生活的一些用具。幫我拿一下，這裡好大的蜘蛛，找一個東西處理一下。看來很長時間啊，沒有人在這裡住了。很多的棉被。哇，這面更多！看來過去在這裡住了不少的人啊。這是棉絮，再有一個像油漆罐一樣東西，鍋蓋嗎？嘿，紙鍋蓋。這還有一個皮包，裡面是空的。咱們過去看一下，再看一下，真是有點嚇人啊！那邊是什麼？也是一個臥室，在這裡。這感覺還不單純是一個臥室哎。更像是一個辦公室。寫什麼？每日回向文，以誠至心三稱，南無十方三世一切諸佛菩薩、天龍八部、護法善神，都是跟佛教有關的。看着像北日練的經呢。經文啊，經書啊。地上還有什麼？是小女孩玩的東西嗎？周圍有很多的床，上下鋪。看來過去一個房間啊，
要住6、7個人。這裡面還有，嘿，有人嗎？感覺有點像學生宿舍。學生宿舍，僧人宿舍吧。很多火柴，瓶瓶罐罐的。这是一個什麼 ？VCD 還是 DVD？ 哦 ，VCD。還有一些雜誌。這邊有很多的碗。上面有很多墊子。外面是什麼？一片雜草林啊！你這些線板啊，全部都是被剪掉了的。你看这窗戶還是蠻有意思的，它不僅是有木窗，而且還有這種整塊的木板。對，這應該是遮光的吧？這裡面也是有很多的衣服啊，棉絮。另一面好像是衛生間。哎，你看這裡，這瓶子裡面啊，放了很多白色的東西，像粉末一樣。這為什麼？面粉啊。面粉啊。這裡有很多的蜂窩煤，這是上個世紀常常會用到的。這鏡子，這冰箱，看這冰箱，80年代、90年代常常會用的一個款式吧。那邊是空的，下面都打開了。壞了。對。哇，好多蜘蛛。哇，这果然是廚房。但是你看，今天在廚房這裡啊，還放了4炷香，就插在這個煤球上面的，這有點怪啊。招牌。它這面是男女浴，這中間隔了一下。如果沒有隔一下的話，那就是男女浴了，那就是不分男女吧。這一面呢，啊，這一面是女浴室，很小，很小。这個浴室，這過去的廚房的櫃子，它還是用這種石頭啊砌起來的，然後上面貼了一些裝飾的這種瓷磚。哇，好多蜘蛛啊！这个名字怎么看着這麼詭異啊？有人嗎？鎖住的吧？應該沒鎖吧？上面，這裡鎖住的吧？這沒鎖。怎麼會推不開？你看錯了。可能下面有什麼東西抵住了，這個抵住了。
中殿上面啊，都已经霉爛完了。下面放了很多的刀具，像菜刀一樣，而且有些菜刀啊，我都沒見過，因為是這種。你有見過這種款式嗎？沒有，有點像自制的，自制菜刀，就是幾塊木板啊，然後用那個鐵圈給它加固的。房間裡面其實比較破爛的，就是一些碗啊、生活的用具吧。时间有點久了，所以這個門啊有點不好使了，全是灰。好，這就是以前啊，可能是僧人住的地方吧。就這樣，那我們得先啊，就出去了。哎，你先出去，把機器給我，稍微注意點，包給我。哎，你還很容易哎！哎呦，缩骨術，來，再看一下裡面。背包，來幫我拿一下。